欢迎收看熊老师陪你教数学。那我们这一集要来介绍这个，我们前面教过哦，因为有二项式展开哦，所以这个我们会在古典几率里面看到 C 哈，作为二项式展开前面的那个 C 几取几这样子哈。那有许多的问题呢，它就是类似这样子的概念哈。所以呢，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样子一个公正的哦，这个爻哈，就是那个杯啦哈，寡杯。值这个不会八次齁，那也就是说当你发现齁怎么样的情况下会是齁二项式展开或 N 项式展开呢，就是一件事情做好多次。齁，那一件事情做好多次，然后每一次的几率都一样，对不对？那他就是会符合一个这个二项式展开齁。然后他说值八次的话，到第七次才值出第二个行不会齁的几率是多少呢？前六次里面呢，注意哦，他要恰值出一个行不会，然后这样第七次才会是第二个恰一行不会哦，恰一，然后第七次是行不会哦，圈，我们写个圈，所以第七次行不会的几率是二分之一啦。那所以这里就会有一个前六次要恰值出一行不会的几率，不知道你还有没有印象齁，它是这个二分之一圈加二分之一叉齁，然后六次展开，对不对？展开之后的这个齁圈一次叉五次，对不对？圈一次叉五次这一项 C6 取一乘以二分之一的一次乘以二分之一的五次，当然你如果已经很熟，你直接写二的六次分之 C 六取一，或者说你们老师就是习惯这样写的，那我也觉得都 OK 啦。但是你要知道为什么它会长这样子啊？它是只有在它是二项式定理的时候才可以这样做，所以最后会变成是二的七次分之六，对，是二的六次六次分之三。这样可以吗？三红三白四黑球，一次抽一颗，抽后放回，抽了五次，恰有一红二白二黑的几率为何？好，那你看我们刚才说，我们这一集是这个善用 N 项式展开，就是说我们要从那个二项式展开做一个进阶。那刚刚这一题的这个进阶就是说，欸，我去讨论的不是说几次里有多少而已，去说第几次恰值出了第几个。哦，你要同时讨论第七次和前六次，可以吗？他不是在问说七次里值出两次哦，他是在问七次，第七次值出的是第二个，所以前六次有一个。那么下面这一题呢，它也是一个算是进阶的问题。好，这是一个什么呢？它一次值出来哈，不值的哈，一次抽出来哈，会有三种结果，所以每一次抽都会有。你这个题目看完了齁，你可以自己按暂停写一下齁。十分之三红，十分之三白，十分之四黑，不是，展开。其中一红二白二黑。这项，那也许很多人想说，哎，这个不是二项式定理，哎，对啊，但是怎么样呢？我们在排列组合最后面哈，教二项式定理的时候，也有带过这种题目，就是说我们在教二项式定理的时候，就一开始就不要只是叫学生背这个式子，说要会是 C 几取几哈。如果你有看我们前面的影片的话呢，就是说我们会让你们去想理解哈，去想象为什么是二项式定理会有 C 几取几。因为它有好几个括号，对不对？每个括号都可以选择出 x 或出 y， 对不对？所以如果你五次哦，你要有 x 平方 y 三次的话，那到底会有几个括号出 x 平方 y 三次呢？哦，会有这个两圈三叉排列，好，哦，有 c 五取二种排法，哦，就五阶除二阶三阶啊。哦，那所以说一样的道理哦，虽然三项不是符合二项式定理的。它当然答案不会直接就是 C，
但是呢，它也是符合这个情境的。所以也就是说，我今天五个括号，每个括号可以选择出红、白、黑。好，那每出一次红，比如说我要出到这个红、白、白、黑、黑，好，那你就会在这里面看到就有十分之三 R 一个和十分之三 W 两个和十分之四 B 两个乘在一起，你会得到一个。十分之三乘十分之三平方乘十分之四平方的，比如说第一个就出红，第二三个就出白，好，这个四五个就出黑，这样就是一个这样子。可是呢，我们会得到的不见得是只有这样啊，对不对？它还有怎么样？也可能是这个白红白黑黑啊，也可能是白黑白黑红啊，哦，所以说。我们在把它展开来的过程中会得到几个这样子的东西呢？那这个前面要乘的东西就是所谓的哦，这个一红二白二黑排列有几种排法。那你可以写哦，如果你是一路学我们排列组合学到这里的，你可能会比较习惯写这样子。五阶除以一阶二阶二阶。因为这两个白的对调没差别，两个黑的对调没差别。这个五阶是代表一二三四五个位置不同啊，配对给红白白黑黑。好，那如果你是这个不是我们这样学下来的哈，那你可能比较容易在参考书里面看到的算式有这一题的话，它可能会写 C 五取一乘 C 三取C 四取二这样哦，那就是说这个算出来会跟这个一样，他的思考路径就是说，我在五个位置里面挑一个给红的，然后剩下四个是不是红的，就他先不管白跟黑的差别，然后再把剩下四个里面挑两个给白的，这样子，剩下的给黑的，哦，那都可以啦，但是就是要想清楚。所以关键就是我们在学二项式定理的时候，就是不能够只是说，好，我就记就是 C 几取几，哦，你要了解它怎么发生的，你才能够用它去延伸，哦，去进阶。好，那这就是这一题的几率到这里。那如果是下面这个啊，三红三白四黑哈，一次抽一颗，抽后不放回，抽了五次哈，恰有一红二白二黑的几率为何呢？好，那这个就不是二项式展开了，因为它是抽后不放回的。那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不是要继续说哦，抽后放回就是怎么算，抽后不放回是怎么算，而是你要了解，你要去了解它这个东西乘出来每一次抽都是这个十分之三红、十分之三白、十分之四黑，对不对？哦，可是如果抽后不放回就不一样啊，因为你红色会越抽越少，所以不会每一次抽都是十分之三红。那白色也是一样哦，不会每一次抽都是十分之三白。我一样按照这个顺序哦，就是先红再白，白再黑黑去抽。那我会得到的几率其实会是十分之三红，然后九分之三白，然后八分之二白哦，因为白色少一颗，然后七分之三黑，然后六分之二黑，对不对？哦，就是球会越抽越少嘛。那你看到这样子的算式，你应该如果前面齁你有一路学过来，而且你自己也同时都有在练习的话，你应该就会有一个敏锐的发现齁，我们好像都在用什么方式去处理它呢？因为这里是什么这个 P10 取5嘛，对不对？好，然后它其实是我们讲的这个巴斯卡定理延伸的情形。好，也就是说全班十个人有三组嘛，红白黑三组嘛。红这一组三个，白这一组三个，黑这一组四个，抽一红，抽五个出来，所以它的答案其实是 C 十取五，然后 C 三取一 ，C 三取二 ，C 四取二，这就是这一题。那如果我们要把像我们之前不是说我们一开始学的话，都把它所有的那个 C 全部列出来。对不对？全部列出来，最后会加加加加等于 C 十取五。那以这样子的情形，就是我现在有三项嘛，列出来会有点规模有点大了，所以就不带你们列。
你如果真的感兴趣，你可以自己做做看，好吧？然后你可以把你全部列出来的那个照片拍下来传给我，我可以告诉你们列对。所以就是这一题的答案哦，它跟上面不一样哦，它不是 N 项式展开的。好，那没有错啦，我们在题目上看到最直觉、最直观差发现的差异就是抽放回跟不放回。好，我的意思就是说，不是要去背说放回怎么样，不放回怎么样，而是要让自己能够去想象它，它到底是每一次都是乘这个，还是它是会越乘越少的，你就会知道说它不应该是用二项式展开，那应该是用这个所谓巴斯卡定理延伸的方式去讨论哈。刚讲的有懂的话哈，我们这里就再来练习一下哦。掷一颗骰子七次哈，恰在第五次出现六点的几率和第一次六点。第五次出现了第一次的六点，和第五次恰出现了第三次的六点的几率，那你可以按个暂停自己写一下。第一题，第五次出现六点，这没有问题，是六分之一。那如果你会好奇说，我们是不是真的可以不要讨论前面四次的话，那看下一集，我们下一集会特别的去介绍这件事情，这是一个蛮有趣的情形，就是我们在讨论这个重复试验的第 N 次，你直接讨论第 N 次的结果会跟讨论第一次是一样的。然后我们来看这个第二小题。如果你在第七次在第五次恰掷出了第一个六点，也就是说前面都没有掷出六点嘛，对不对？所以说在前面四次里这个有六分之一的六和六分之五的非六要掷四次展开。全部都是非六，四次都是非六的这一项，那会是六分之五的四次啊。但是还要注意，这还不答案，你还要再乘上第五次要值六。第三题，第五次出现了第三次六点，代表怎么样？前面四次要值两次六点，两次不是六点，然后第五次是六点，对不对？所以前四，那前四次就会有六分之一平方，六分之五平方 C 4取2。附带题，我们刚刚前面这个其实应该要补一个 C 4取，比如说0，但是没有写刚好也是对的啦。就你只要觉得我一直塞，就是一直塞，你就不会有感觉到要乘这个，那因为它是一嘛。然后第五次是六点，六分之一，这就是它的答案哦。我都不乘开了。三个人猜拳哦，剪刀石头布，猜到第三把才分出第一次的哦，才第一次分出胜负的几率为何？那在这里等于说你要先讨论一件事情，就是剪刀石头布到底分出胜负的几率是多少？三个人猜的话，分胜负的几率会是多少呢？好，那你有两种方式可以去讨论。一种方式是你去用全部剪掉不分胜负的，因为其实不分胜负的比较直观，比较好想。为什么呢？因为全部都出一样的就不分胜负嘛，以及怎么样？三个人出哦，三种全都有出，也不分胜负，对不对？好，那一减掉三个人啊，三的剪刀石头布是三的三次，那三个人都出一样的啊，出哪一种全，然后就只有你只要决定了要出哪一种全，就只有一种结果嘛，就是但三个人都出这一种，所以这里是三哦。然后再加上我们刚刚说三种全都有人出，对不对？好，三种全都有人出的话呢，那就没有不用决定是哪一种全，因为三种全都有人出，就刚好一人出一种，但是是配对嘛，谁出哪一种全哦，所以有一个三阶，三阶是六啊，所以这里是九，那27/9是这个三分之一哈，所以是一减三分之一是三分之二，同样的想法，但是我们用不同的方式书写哈。那我用一去减的时候呢？我不是去用这个古典几率说方法数分之方法数哈，我是想说第一个人随便出，第二个要出他那种权的几率是三分之一，因为我是随机出的话，
那第三个人也要出那种权，也是三分之一嘛，所以它变成是一减掉九分之一哈。好，写在上面。那或者是哈，我这个三个人都出不一样的，就一人一每一种权都有人出的话，那我还是第一个人随便出，然后第二个人呢，剩下两种权会中嘛，所以是三分之二。我们还是要减掉，然后第一个人还是随便出。那后面那个人只剩下一种权，就他要出他前两个没出过的这样子。那你会发现我这里是九分之一跟九分之二合起来九分之三，也是一样是一减掉三分之一嘛，所以还是三分之二啦。那我这个都是用扣的。好，那方法二呢，我们来写那个，如果我不是用扣的，我是用就是真的去想怎么样会有分出胜负，那其实就是只出了两种权嘛。那只出了两种权，也就是一定有一权两个人出，一权一个人出，对不对？好，然后谁出什么权这样子哈。那所以你要先决定是哪两种权，好，哪两种权，然后决定好了哪两种权，好，你可以，我们通常会在这里以后直接写这个 P 3取2。而不用 C， 为什么呢？因为我刚刚讲有一种权是两个人出的，一种权只有一个人出，所以我们就在这里把它挑好，哪一种权是两个人出的，哪一种权是一个人出的，这样子。好，那现在已经确定好了，假如说是剪刀剪刀石头，对不对？然后剪刀石头配对给甲乙丙，所以后面会有一个又是这个三阶除二阶，你可以写 C 3取2啦。那我总共底下会是一个就是3的3次。P3 取2是 6, 所以这里是 18, 齁 ,27 分之18是3分之2。那这个是法二。那我们还没做完啊，这个是猜一把的情况下嘛，他说要猜到第三把才第一次分出胜负。所以怎么样，前两把都没有分出胜负。所以这个三分之一有三分之五，这样子啦。所以说答案会是什么？所以我这个三分之一是他来的。所以就是说前两次都没有分出胜负，到了第三次有分出胜负。所以是因为这个数字很小就算出来了。27分之4。黑吗？好，那我们这集上到这里。